青莲蔬果陈一珠制作。在变老的路上，请善待自己，想爱就爱吧，想见就见吧。从童年到少年，从少年到青年，从青年我也进入了中年，慢慢的变得越来越老。我们一点一点慢慢变老，皱纹深了，白发多了，腿脚慢了，身心累了，年复一年为生计努力，日复一日为生活打拼。曾经我们也是活泼的少年，我们也有无忧的童年，从小时候的单纯到长大后的成熟。经历了太多的坎坎坷坷，见过了太多的是是非非，日子一天一天过，时间一秒一秒走，我们也一点一点地老去。总恨岁月无情，感叹时间飞快，一岁接一岁，一年又一年，肝储不再挺直，肩膀日渐发酸。人生的路越走越顺，抬起的脚越走越稳。在变老的路上，我们增长的是年龄，不变的是心态。忘记所有的烦恼，用乐观的心态面对生活，用宽阔的心胸善待他人，不计较，不抱怨。不用在意别人的眼光，不必在乎别人的议论，活给自己看，才能笑得灿烂。想爱就爱吧，想见就见吧。感情不怕告白，最怕等待，真心别怕辜负，就怕空白，宁可做错也别错过，至少证明自己拥有过。在变老的路上，对自己爸妈要好点，子女的路让他们自己走，不操心他们的事，不期望他们的爱给多少。在变老的路上，只有老伴才能比子女陪自己的时间多，自己的身体只有自己来负责。岁月是把杀人的刀，时间过得太快了，不知不觉我们已到了中年的行列，不堪回首的往事历历在目。在变老的路上，善待自己，前半生过去了，后半生再继续，该吃吃，该喝喝，该玩玩，该歇歇，一辈子只活一次，千万别把自己委屈。开心过好每一天，努力活成自己喜欢的样子。谢谢观赏，请分享。心灵蔬果陈一珠关心您。